本期拆台杜卡迪 V2 发动机，骇客821。其实它们的机器大同小异，基本都是差不多的，只是个别零件改变而已。有没有发现这个车系列基本拍的很少？为什么呢？主要是它太麻烦了。修个发动机，它要把整个车全部拆散，拿发动机当车架。它不像其他车，直接可以调个发动机，它必须要全部搞散。另一个原因就是很多大哥是不愿意它上镜的。因为这个东西你一旦上镜了，在很多人观念里面，发动机一旦拆修过就永远没有不拆的好，而且很多人天生嫌弃拆修过的发动机，导致它后续可能过户啊什么之类，很多人嫌弃的。现在这个发动机不一样，这个发动机是已经拆修过一遍了，现在是第二遍了。尤其是川崎22更加不愿意上镜，还有一些其他价值比较高的车，不是说不修，而是没有拍。这机器拆之前，大哥电话里面跟我描述的是缸头上面有异响，那边师傅说的，说是凸轮轴摇臂什么鬼的，具体详细的话需要我直接进去看。后来我着了一下车，拉了一下油门，那声音立马都不对了，就是拉瓦的声音。